988聚焦东盟。星期一的早上，你好，我是舒婷。COVID-19 新冠肺炎疫情持续笼罩全球，世界卫生组织秘书长谭德赛证实，拥有确诊病例的国家和地区数量已经超过100个。目前全球新冠疫情的确诊病例是突破10万人，另外有超过3800人死亡。其中意大利的情况恶化，确诊人数已经超过韩国，成为中国以外疫情最严重的国家，达到7375人确诊，死亡人数有366人。当局就推出了严格的禁令，封锁伦巴底大区以及其他14个省份，民众都不能随意进出。另外，电影院、酒吧、博物馆，甚至是婚礼、丧事、运动比赛等等，只要是人群聚集的活动都会强制取消，一直到4月3号。民众如果违法的话，是要面临3个月的徒刑以及罚款的。那疫情到底什么时候可以结束呢？会不会在高温的夏季6月就结束呢？中国广州市中山大学研究团队就发现，冠状疫情呢对高温确实是极度敏感的。不过啊，团队表示不要寄望温度能够全面杀死这个病毒，由于它在凉快的温度之下会迅速扩散，所以呢就建议气温比较低的国家或者是地区要采取更严格的疫情控制措施。另外，香港大学的微生物学系教授袁国勇就判断疫情是不会在今年结束的，他建议今年最好不要去旅行了。他预料疫情到夏季虽然是会好转，可是啊，疫情就会转到相对寒冷和潮湿的南半球。如果已经安排好旅行体验当地文化的朋友一定会很懊恼，因为呢不少的热闹活动都已经相继取消了，其中在泰国著名的节日宋干节，也就是泼水节活动也受到影响。泼水节是在今年的4月13号到15号举行，泰国东北的孔敬啊、春武里都先后取消了泼水节的庆典，如今度假胜地巴迪亚也跟进宣布停办庆祝活动，音乐会、餐车摊位等等的活动呢都不会举行了。当局表示，如果要落实玩水禁令是有一点难度，那如果民众执意要打水战的话，就要自己承担风险了。另外一个泰国著名的旅游景点考善路也是受到疫情的冲击，业者表示旅客减少，气氛相当的冷清，导致他们的收入严重缩水，业者就担心考善路的泼水节狂欢活动也可能会办不成了。那当然除了泰国之外呢，柬埔寨也同样会有泼水节活动的，不过柬埔寨卫生部就已经宣布政府决定取消这项庆祝活动。泰国目前有50宗的确诊病例，并且有一宗的死亡病例，口罩就成为了民众会抢购的防疫产品。朱拉隆功医院就发生了民众去医院求诊的时候顺手偷走医院的口罩事情，内科医生巴威就斥责民众的这种行为是非常自私的，因为呢这会影响到前线的医生护士的生命安全。那当然疫情当下呢也是发生有暖心的行为了，一名男子呢把自己中的彩票钱然后再自己掏钱，并且通过筹募的方式四处采购口罩，捐给全泰国22所紧缺卫生口罩的医院。这名男子阿拉南说，如果没有口罩的话，任何医疗工作都没有办法展开的，而这些医务人员最应该获得帮助，因为他们的风险是比任何人都大。那当然泰国当局呢也积极地处理口罩短缺的问题，副总理松琪就已经下令生产3000万个口罩，分发给曼谷以及周边地区和大城市的民众，覆盖1000万人，每一个人呢可以获得3个口罩，预计这个星期就开始发放了，所有的口罩呢会在月底的时候发放结束。我是舒婷，紧追时事只听988